天下大洪水，雨降在地上，四时昼夜。天下的高山都淹没了，水势浩大。一只方舟在水面上飘来飘去。一百五十天后，水才渐消。 船上有一个人，名叫挪亚，安慰的意思。他的妻子、三个儿子和儿父，一家八口。这三个儿子就是世上三大种族的祖先。这也是四千五百年前。 “船”字有八个口的原因。